既然我们要做长期自产，我们就是要争取这种稳定的租客哦，稳定的租客就是工程师租客。那工程师的租客我很喜欢啦，也推荐给你。那接下来就是看你自己在招租的时候有没有办法直接去瞄准到工程师哦。那工程师他们有一个刚需，网路啊，网速要快哦，就是说你中华电信就中华电信了，你不要再用什么 BB 宽频哦，什么用送的那个网路哦，你就直接给他拉那个中华电信，那个我也不会分啦，反正我都拉那个500M 的哦。好，那个会比较好，反正网速对他们来讲是刚需啊。你没办法拉，他自己也会去拉，按就拉好哦。然后那个钱不用客气，你直接给他加到房租里，然后就说我是中华电信的什么网速怎样，然后多少，一些给工程师，这叫内建哦，内建高速网路，那工程师都 OK 哦，他们有这个就好了。高雄工程师租屋热区曝光，想自产做房东必看哦。先说结论，工程师最爱租的4个地区，我是在高雄啊哦。第一，高大特区；第二，左营高铁特区；第三，桥头新市镇；第四，亚洲新湾区哦。嗨，我是买房阿元，订阅买房阿元。我先祝你老了有房也有钱。我们上一支影片聊29年来最疯狂的交屋数量，如果你还没看过的话，可以看一下。那今天我来跟你讨论说，想当工程师的房东，那你要买在哪里哦？那这次我们来聊，如果你想要在高雄置产，然后希望房子是租给工程师的话，你应该要买什么样的房子？一样哦，先说前提，这是我个人经验，一定有错的啦，错就错了嘛哦。至少我自己也是用这个经验，我自己在那边做哦。好，那如果你有其他建议的地方，你就底下留言哦，就直接跟我赞，这个我没差哦。好，来，那先说结论：高大特区、左营高铁特区、桥头新市镇、亚洲新湾区哦，这4个地方哦，我们一个一个来讲。来，第一个高大特区，高大特区算起来在南子嘛哦，那当然就是直接吃台积电的工程师。那如果你在3年前有进南子，现在绝对是笑得出来的哦。那高大特区，其实我现在看一看，你错过了之后，你要不要考虑正市区？然后我高大是好贵哦，真的是好贵哦。那如果你有找到便宜的房子的话，当然还是可以买哦。那工程师为什么会喜欢高大特区？是第一个离公司有点距离哦，这个有经验就知道，你做那个相关哦，就工程师相关，你被主管知道你就住在公司旁边，你看你会发生什么事哦？有一点距离，然后那边的房子都新的。新房子哦，生活机能很少哦，是没错，但反正工程师要叫外送嘛哦，他们都买那个 Uber 或 Panda 的会员，那边叫外送嘛。然后再来是工程师就比较喜欢新的房子啊，这样他在择偶上有点优势哦。好，来第二个左营高铁特区哦，一样啊高铁特区这边的优势就是三铁共构，然后离生活机能很近哦，它往下走是巨蛋商圈。所以你要去哪边也都算很方便，很多工程师跟工程师的老婆也都是住那里。其实我们那个高雄在地哦，我们在看那个左营高铁特区，我们会说它没有机能哦，但是如果是台北啊新竹来，他就觉得说哦这附近还不错啊哦，就这样还是有差啦。OK 好，那生活机能也还算很好哦，反正就是开车骑车5分钟大概就到巨蛋商圈了，反正你就是往下走过国食嘛。那你要去吃百货或宵夜或叫外送，也是一抓一大片。那它离南子有一点点路哦，它房子也是新的哦，租金不见得会便宜，但房子新的。然后你要知道还有哪边可以买哦。接下来第3个桥头新市镇哦，桥头新市镇算是比较新的从化区。桥头新市镇跟大家讲一下哦，这个我改天再去拍，因为我现在光拍市区我就忙不过来。然后桥头新市镇是这样，就是有桥科哦，桥头科学园区。那个高雄市政府陈其迈陈市长自己都说，预计进驻会达到2万人，这很多，这非常的多。台积电一期这样子哦，一期1500，你看他直接桥科这样子，估计就是2万，所以才要弄桥头新市镇嘛，哦，就是为了那个桥科准备的。可那边现在我这样讲有点抱歉，哇，干，这是荒凉，我操！叫我住那里我不要呢。那日后也是工程师会很多的地方哦，比较新的从化区，它的生活机能发展的比较慢。那么我想桥头的美食除了老街晚上那个工程师加完班，老街也关了，对不对？那大概就是丹丹吧，哦，丹丹汉堡，桥头丹丹，不然就是那个在大陆旁边的麦当劳哦。好，那个工程师自产买在那边也是很合理的哦。那他们会去寻找出租中的物件。最后一个亚洲新湾区这边供哦，新湾区，你常常看我影片也知道，我也有买在这边嘛。那很多的我的付费会员观众也是买在这里哦，也是买在这里。那亚洲新湾区，我最近才更新一支哦，这个进度追踪的影片哦，来你可以看一下哦，这个付费会员影片啊，我在那边直接跟你讲，那边宣布进驻的大厂有哪些，很多。
AMD Nvidia 辉达，就那个黄仁勋讲个干话，就之前不是说什么黄仁勋执行长在找他的发展地的时候，附近要有夜市，这是刚需，因为他很爱逛夜市。我想说这是他小，然后哇还煞有其事在那边点名，然后现在不是在争取那个 Nvidia 亚洲总部吗？对啊，然后高雄也来争取然后高雄的争取就是争取在高软那里，很合理嘛，因为有高雄软体研学校，而且还有夜市夜市是什么？自强夜市走路就到。好啦，也行啊，自然因为我蛮常吃的，我觉得它不到夜市的聚落跟规模，反正就是那个林雅二路那边那个早上是菜市场，然后一整天都有了，然后晚上的话那边就是吃饭街这样一整天都有了什么北藤贵啊，其实我不知道那个北藤贵有什么好吃的怎么那个观光客来都要去排，我也吃过啊，我咬了一口，我不知道我在吃什么我没那个欣赏的那个自强夜市，然后鸿海Cisco、AWS、IBM 这些知名国际大厂都是已经宣布进驻的巨头，在高软那边。好，那个重点是什么？就大哥来了，小弟要跟上一堆上下游产业也都会滚进去那如果你之前没有跟到南子那现在亚湾亚洲新湾区还是来得及的因为亚洲新湾区现在还不叫成型。你不想要那么多大厂还叫不成？对它的那个完全体应该会在2032年，前提是 AI 产业不要落赛现在已经落赛一半了吧那个因为那个 DeepSeek 这边震撼大家那个 Nvidia 好像受到一些很严重的影响，但我想这个就看 OpenAI 这个阵营怎么接招嘛，微软那个阵营怎么接招嘛。DeepSeek 很猛归很猛，然后你看现在不是什么 ChatGPT O3 mini 跟 O3 mini 杠 High 它通通都开出来，然后那个 Deep Search 深度研究它现在也开了你只要有付那个20块美金，你都用得到了还是看那个这边的大战打得怎么样。那高雄软体科学园区很 OK 啦，真的是很 OK 啦。好，那亚洲新湾区的未来会是遍地都是工程师的状态。我那支会员影片里面有点点出我认为亚洲新湾区的完全体工程师的人数会有多少人然后附近的房子绝对都是不够住的。好了，你看光那个鸿海 Y15连开就说要投放3000个工作机会，3000呢？那你一个大楼新建案，你让整个盖出来提供几户，200户就需要很多了呢，还有3000人呢这还是其中一个投资开发案呢还有很多呢，还有高软2期呢那些，还有特茂1的土地蠢蠢欲动，特茂2蠢蠢欲动，那些都是空地还可以用。好了，最后你要知道为什么我那么喜欢工程师我们来聊一下为什么要为工程师特别单开一集我特别喜欢工程师族群先说结论，因为他们都是好咖，在租客上他们真的是好咖。我们用一个比较形象的比喻来讲就是他很像以前的那个士大夫朝廷当官的，收入比一般人高，极其爱惜民生，然后极其内向，就我们讲 I 人 E 人那种极其内向然后他不乱搞的。当然我知道会有乱搞的工程师那你一开始再看你自己就要判断啦好了，那个内向的工程师好租客，真是好租客，而且工程师都不太会砍价，真的是你讲多少就多少，他不知道，就像那个嘛，不是很经典的笑话，就是老婆叫工程师老公去菜市场帮他买菜，然后买了一圈回来都没有杀价就是这样。好，那也不会跟你要求一些有的没的，而且他们都有自己自理的能力跟忍耐程度很高。我之前有一间房子有租给一个工程师不是写程式的就是高雄传产的，他们也叫工程师这样。他觉得我给的那个沙发，其实那个沙发不是我故意要这样，那个是我买那个房子的时候前屋主留下来，就是老人很喜欢的嘛。那个我觉得也不叫沙发，整个都是硬的，就是木头然后做点弧形就摆在那边就做沙发了，有没有？你那个很多长辈家里应该很多还是这样就硬了。他觉得那个不好做，结果也没跟我反映，然后就自己去弄好几个软垫把它垫一垫，然后当沙发做，很好啊对我来说我超省事。不过我是说你干嘛那么可怜？你就跟我讲，我们退出去清点，我就说这个是你有要带他不要。我说那你沙发垫这干嘛？他说那个不好做不好做你跟我讲我不是不能讨论。工程师就是这样，然后你租工程要注意一件事情，就是要把事情讲清楚我也不会解释，他们比较一板一眼，多事情会跟你确认到底这样我描述一个情境给你听，我现在跟工程师说这个电视是新买的，还在保固时间以内，所以坏掉的话你跟我讲好。那一般租客就会跟你说好谢谢房东，好就这样。那工程师的话他会追问那个保固几月几号我记录一下
啊，那我是遇到故障我就打给你吗？还是我要打客服专线哦？就这样哦。那如果过保坏掉，我自己买新的可以吗？哦，那还是你可以用扣房，就他们会去延伸一些问题，问比较细，觉得这很好，就是把规则讲清楚，就不容易吵架。所以我是蛮建议你哦，可以试试看工程师租客的，至少我租给工程师的经验都很好。哦，对哦，这几件事情先讲，不然怕忘记。就现在不是房地产吹冷风嘛，哦，这已经是事实了。那我自己的观察是这样哦，跟你分享一下。先说台北哦，台北市、新北市。那台北目前依然持续在成交哦，那成交的行情没有特别的高，也没有特别的低，就行情这样。只是说现在的买方分布已经变成说50%是自住换屋哦，那50%是财富传承，投资客几乎都离开台北了。那我想这个也不赖嘛，就没有投资客在那边恶性炒作哦。那前面讲到那个50%自住换屋，自住换屋很重要的考量就是小朋友的学区哦，所以蛋黄依然非常坚挺哦。那50%的财富传承哦，那财富传承讲的就是也就天龙人嘛哦，有钱的天龙人，那通常都是怎样？长辈就是看生几个小孩，然后每个小孩一人帮他们买一间这样哦，要给小孩的这种属性，所以他那个也没有要投资，也没有要炒作啦，就是保值就好哦，财富传承哦。那你有钱，你要放在全台湾最顶尖的房地产市场哦，来自住换屋或是财富传承都可以哦啊。只是说现在成交在4500万以上，已经是目前的常态哦。我居然还有观众哦，去买超过1亿的大安区房子，然后他们说我台北前辈的团队服务是非常的顶级啊，他们的家族很满意这样。对，所以你要看那些财富传承用的房子或者好学区的房子哦，你就加我前辈的 LINE 小老鼠拜台北，小老鼠买台北这样。加了你就看到他的大头贴那个是助理在顾的那他们会不定期的 po 这些房子给你参考。OK 啊，那讲完台北讲高雄高雄的情况是也一样市场降温那之前的乱买乱出价族群就不见了，我认为这样很好，因为这样子我们就可以专心瞄准重大建设，就比较不会有那外行乱出高价的乱，你知道。那自从我拍了会员影片我会员影片不是说都会拍重大建设嘛？那陆陆续续我拍了高雄的重大建设有，楠梓台积电到凹子底3大开发案，富邦凹子底 BOT 案，到71期4地重划，新高雄火车站，到亚洲新湾区你们观众很奇怪我拍一个重大建设，你们就跟着买一个重大建设附近。高雄我是很有信心啊，没想到说，这个观众好像比我还有信心买的比我还贵，买的比我还多真是蛮夸张那看好高雄，你瞄准重大建设，就找我推荐的台湾房屋美术之星店那在高雄你要卖还是要买那你就给他们一条龙就好了，就跟我一样，我过去10几年都是他们处理的，这是真的那我付的中介费这样子加起来早就超过7位数。那你看我还是愿意推荐他们就是真的很没问题嘛很专业很 OK。他们的 LINE 是小老鼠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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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小老鼠5个 go 那他们有答应我说会 po 在这支 LINE 的房子是都会挑过就是专门给买房阿元的观众。那这些房子都怎样？都适合自产，也都在重大建设旁边，你可以加那个 LINE 来看看高雄没有台北那么贵祝你自产顺利，来高雄玩得开心，赞赞。来讲八卦讲八卦就是有一个变相的玩法这个工程师族群我们多聊一点首先工程师他的收入就比较高所以他在租房子上没有那么的斤斤计较，他喜欢什么？他喜欢说你贵一点没有关系那他也负担得起，那他要拿到好东西就这样，我只要便宜就好然后来的人看起来都不太妙那种，秀了二出样短了二不是这样，工程师他们是可以接受较高的租金，你东西要好好一点给他，他们都 OK。就这样，所以我们房子去花钱去化妆、去整理、去拉高租金，这件事情是 OK 的，因为工程师的族群就本来就很 OK。那当然还有另一个族群，他也能接受高的租金嘛，然后好的质感嘛，就是八大跟工程师这个你还分不出来，你分不出来，你怪谁好，那工程师族群，那工程师族群还有一个变体的玩法，就是说公寓不是隔套公寓的普通的3房2厅卫就这样公寓3房2个厕所这样。
那就会有一间是主卧嘛，然后2间的厕所要到外面上嘛，那就是雅房嘛。你要这样租也可以哦，因为工程师的族群也有什么学长学弟哦，那他们也会抱团一起租，比方说就租一个公寓，然后你有女朋友你就住那个大间的，你房租就多付一点，好，那也就是说住了一个公寓住了3个工程师哦，住3个工程师就这样，然后机车他们就附近自己找地方停哦。OK， 他这样也行啊，这种情况在高雄还没有发生。不过那个台北走的比高雄快嘛，所以我们就是抄台北作业就好了。在高雄还不算有发生哦，但是在台北已经发生了，行之有年哦。尤其是在内湖科学园区那边很多，内科那里超多的，工程师2、3个一起去包一个公寓来住哦，那也不便宜哦，因为内科那边的公寓哦，可能4楼 OK 好，可是这样子他们住有什么好处？他们住的好处是他们这样一起 share， 反正就同一间公司的嘛，可能不同部门都没差。他们一起 share 这个房租哦，他们可以得到一个客厅哦，可以打电动，然后可以得到一个厨房哦，可以冰东西煮东西哦，然后降低那个外食的昂贵，就这样啊哦，所以也不错啊哦，然后再加上这个就是自己同事嘛洗衣机什么的共用，那个谁他泰哥我们就不要跟他租哦之类的，有这种做法啊。高雄没有，高雄现在的话，工程师自己租个新兴的2房哦，还是很 OK 的，都负担得起的。我们高雄的租金还没有起来啊！哦，高雄的租金跟台北还是落差非常的大。以正3房中古车位哦，屋龄在20年的中古屋，在租大概16000，3房呢，一个工程师要租，他的收入他都蛮可以哦。那2、3个一起抱团来租更可以哦，那分下几千块，还可以让他们报租补。好，所以高雄哦，算起来，如果他们拿到工程师的配哦，他们在高雄会生活的非常的 chill 哦，非常的轻松，非常的舒服，口袋的钱会变得很多。因为高雄的租金现在还是很便宜的状态，真的，你对比台北哦，现在还是很便宜。像我之前听我那个别的部门的阿弟那边聊哦，他们就是这样。然后我就问说，那你们这样子包一个公寓，一个月租金多少？他跟我说29000，在内科那边。我说很近吗？他说也还好，也要骑机车才会到29000。你自己看，我们高雄哪个公寓3房可以去租到29000？就没有嘛，对啊，你看15000差不多吧。那这个就是如果工程师拿到台北薪水哦，那高雄生活哦，真的会很爽哦，口袋真是啪里啪里的哦，那这是蛮不错的哦，在那边可以过个很不错的日子哦，口袋都会有钱。为什么？它的花费就没有台北那么高。好，最大宗的花费是什么？最大宗的花费就是那个房租，在高雄房租算很便宜了，真的。然后既然我们要做长期自产，我们就是要争取这种稳定的租客哦，稳定的租客就是工程师租客。那工程师的租客我很喜欢啦，也推荐给你。那接下来就是看你自己在招租的时候有没有办法直接去瞄准到工程师哦。那工程师他们有一个刚需，网路啊，网速要快哦，就是说你中华电信就中华电信了，你不要再用什么 BB 宽频哦，什么用送的那个网路哦，你就直接给他拉那个中华电信，那个我也不会分啊，反正我都拉那个500M 的哦。好，那个会比较好，反正网速对他们来讲是刚需啊。你没办法拉，他自己也会去拉，就拉好哦。然后那个钱不用客气，你直接给他加到房租里，然后就说我是中华电信的什么网速怎样，然后多少，一些给工程师，这叫内建哦，内建高速网路，工程师都 OK 哦，他们有这个就好了。好了，就这样。